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周杰伦。这首歌呢是《不能说的秘密》的电影主题曲，叫《不能说的秘密》。希望你们可以去支持这部电影，还有这首歌曲。冷咖啡离开了杯垫，我忍住的情绪在很后面。拼命想挽回的从前，在我脸上依旧清晰可见。